这不是江小姐吗？一个人喝酒挺寂寞的吧？我陪陪你。滚！这么长时间没见，还这么大脾气啊？都喝这么多了，跟我走吧。滚开！哎，你这人真是…… 江小姐今晚没空应付你，你还好吗？你这是喝了多少呀、啊？走，我送你回去。 慢点啊！哎呦，慢点，江湖，小心！哎，哎，嗯。 扣子都掉了，算了。你是谁呀、啊？你说我是谁？你怎么还没走啊？你是不是心里有我？你说吧。说什么胡话？我没说胡话。我不想跟你说这些，可是我很辛苦。 我真的很辛苦。站好了，姑，你为什么要做这些，让我这么辛苦？我做什么了我？我我都这么辛苦了，我还是忘不掉你，高一哥哥，我忘不掉。如果，我是说如果。 如果我早一点跟你说，是不是就不会像现在这样？是不是？是不是你看清楚我是谁。我喜欢你，高宇哥哥。 喜欢你，喜欢你。你喝多了。<noise> 喂，江河，这都几点了、啊？在哪儿呢？怎么还不回去啊？我是徐思。嗯嗯,嗯慢点啊。嗯。嗯，对，就是这个房间，开着门呢。哦。 么那么多呀。哎哎哎呀！嗯，让我来吧。真是不好意思啊，这么晚了还麻烦你把他送来。明天等他醒了，我会说说他的。这没什么。这孩子从小就没轻没重的，但现在跟以前不一样了，总是麻烦合作伙伴就不太好了。 合作伙伴喝多了，我送他回来，算不上什么麻烦。时间不早了，要不你早点回去休息。啊、嗯，好，我送你。嗯，那就麻烦岳总了。谢谢啊。嗯。